冬天的雪景真美啊！兰兰正在和小伙伴们堆雪人，小猫咪咪也想来凑热闹。瞧，它正在向雪人跑来，我们来帮咪咪找到正确的路线吧。成功找到雪人。在森林里有一座神秘的树洞迷阵，谁能走出迷阵，就能得到一份礼物。小朋友们都跃跃欲试，我们来帮他们找到安全的路线吧。成功到达出口。赛格部落聚居在神秘岛上，这个部落有一个宝贝金鼎，据说金鼎很可能藏在赛格部落中间的一座寺庙里。琪琪很想看看金鼎是什么样子的，我们和他一起来寻找金鼎吧。成功找到金鼎，